老妹呀、高发一啊它里面歌词是在讲什么？嗯，对不起，因为我请翻译。好，应该是说老山歌在最早就是各自在各自的山头传唱情歌。对 对, 對, 對，那其实以前的采芽戏都会被官方或者是大众觉得是一个不太正经、充满新山色的剧种，所以他的那个唱词其实蛮露骨的哦，真的。对，所以其实他甚至以前还不准就是女生出来看采芽戏啊，这么严格。